我是做梦也没想到，把猪肝放在锅里边，然后在上面倒上一包的食用盐，出锅的瞬间就变成一道美食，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更没有吃过，干香入味，一点腥味都没有，做法还特别的简单。咱们在猪肝的表面用牙签扎几个小孔，先把猪肝处理一下，让猪肝里边的血水更容易的释放出来，才能更好的入味。扎好的猪肝呢，倒入这个葱姜水，少许的花椒酒去腥增香。花椒酒呢可以软化猪肝，用手呢把猪肝给它按摩一下，猪肝把花椒酒和那个葱姜水尽可能的吸收一下，用手给它抓匀喽。然后呢，咱们再倒入冷水，把猪肝呢咱们给它清洗一下，然后给它泡上半个小时，这样呢更好的去除猪肝里的血水。时间到了，姐姐们，咱们看一看啊，泡出了多少血水？然后呢用清水尽量给猪肝多洗几遍啊。